欢迎收听大纪元新闻，请听大纪元记者夏松报道。传傅小田专机抵京即被带走孩子被做 DNA 鉴定。中共前外长秦刚去年突然失踪和被解职后，事件内幕持续发酵。有消息称，秦刚与香港凤凰卫视女主播傅小田生下一子。去年四月，傅小田乘坐的专机抵达北京后，立刻被当局带走，孩子被做了 DNA 鉴定，证实与秦刚有关。在傅小田消失一年之余，海外媒体人和平四月二十二日在视频节目中透露，傅小田被人设了陷阱，从美国坐专机回中国。他没有察觉到任何异样，甚至在专机降落到北京机场后，还匆匆忙忙告诉北京的朋友们自己回来了，大家饭局一把，见个面之类的。傅可能在入海关前后被带走。据称，中共有关部门还带走傅小田的孩子做了 DNA 鉴定，鉴定结果证实与秦刚有关联。中共党魁习近平恼怒之下就把秦刚撤职了。今年二月十二日，华盛顿邮报刊发资深专栏作家大卫·伊格纳提斯 David Ignatius 的一篇文章，据称采访了一名美国高级政府官员、一位跟北京有联系的前官员，还有一名外交官。文章提到秦刚与傅小田的婚外情，傅通过一名美国代孕妈妈生下一个孩子。据称傅可能是英国情报机构的特工，他的间谍活动可能威胁到了秦。美国前官员称，俄罗斯联邦安全局此前曾就此警告中共国家安全部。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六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九蒸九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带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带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九蒸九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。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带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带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这期新闻就为您播报到这里，谢谢收听，下次再见。